好，今天我们来介绍我们的 AirMod 的呼吸检查仪。那基本上呢，这里面会有一套主机的电源线，还有它的听诊贴片、血氧夹、备用电池、双面胶片以及辅助的胶片。在你插好电源，手机正常开机以后，正中间有一个 AirMod 的软体，请单点一下把它打开。打开以后，如果有一些允许确认，就正常的确认即可。在这部分呢，接下来要做的就是把血氧夹夹到手上，夹的时候请用后面稍微把整个血氧夹撑开，手指平均的放在血氧夹内部，然后把手指用绑带正常的绑紧即可。这时候他在睡觉的时候就比较不会掉。开机以后会看到一开始蓝灯闪烁一阵子以后呢，它就会开始变成稳定的蓝灯，这时候就是自动搜寻的连线已经完成了。那这时候呢，你只要按下开始记录，这时候血氧夹的数值，当它开始呈现数字之后，就会投射到这个上面。你会在血氧浓度、脉搏速度这个地方看到一个资讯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做的就是把听诊贴片贴到我们的喉部。听诊贴片的贴附也很简单，这里有3片，请先把白色的部分撕下来，贴到我们的胶片听诊贴片的感测器上。贴好之后呢，可以把另外一面撕下来。接下来呢，如果您是男性，那请您把这个听诊贴片的部分贴在你的喉结两侧一个平坦处，像这样子的位置。如果是女性，请把它贴在胸骨上缘一个稍微平坦的地方，正中间这个稍微平坦的地方。贴好之后呢，请稍微用力按压5秒钟。那你就会得到一个比较完整而且比较紧的贴附。接下来不要讲话，平静呼吸个3-5下。这时候看到3个数字都呈现在画面上，就可以进行睡觉。睡完觉起来之后，只要把这个开始键按成关闭，这个时候系统就会自动储存。储存完以后，按一下上面的 menu 键，在睡眠这个选项里面点下去，看到你记录的日期之后，点下去，确定它的开始时间跟结束时间都有之后呢，那您的记录就完成了，那就可以把机器关起来。这样就可以把机器还给你的诊所咯，谢谢。